丽丽，丽丽，你还好吧？我吃不下了。丽丽，原来是睡着了。早上好啊，房东，你来找我啦？我和薇薇安他们都很担心你的呀。你没事吧？是。我肚子饿了。我饿了，好饿啊，好饿啊！好吧，好饿。那我们快点回家吃好吃的吧。